挑战抽到什么颜色就吃什么颜色的表情包。变，开始选吧。就这个颜色吧，红色。开始找早餐吧。这有一个番茄，给你。哇塞，小小的一个好可爱，搞得我这些心情就跟你们手机里第3排第2个一样。让我来看看我的第3排第2个表情包是啥。感觉外面涩涩的，里面却是柿子的清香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哈哈，这是刚成熟的羊奶果，就是拿来射你的。你太过分了，渣男！朋友我开出头10元的点亮红心。开始上午餐啦！让我来给你选吧，就这个。好啊，给你。不是辣椒啊！刚刚选的就是辣椒啊！不是会整味啊！赶紧吃吧你！啊，太辣了，有500个红心不过分吧，家人们？不过分，不过分。晚餐我要自己选。哎，这有个草莓。晚上。哇塞，怎么是白色的草莓？我还是第一次见呢。你花了3.5呢。哇塞，谢谢兔兔姐姐。结果只让我吃红色的籽。这个草莓这么好吃，你给我的粉丝安排点呗。只要有10万个宝子给你点红心和加号，我就给你安排上。家人们，让导演破产！这是什么表情包？评论区告诉我。